大家好，我係地產哥哥。新嚟嘅朋友記得訂閱、留言、俾 like， 支持一下頻道，等我可以每日為你送上最新最快嘅香港地產新聞。今日係2026年5月7日，星期四。紅磡首案第3期加價加推，勸退唔少人，但市場反應依然火熱。恒基、希慎、帝國同市建局合作發展呢個項目，尋日即加推第2號新價單，共30伙單位，折實價由733.6萬元起，平均尺價高達21,868，相比之前價單提價咗唔少。實用面積由500幾尺去到過千尺，開放式2房、3房都有。項目坐落紅磡海濱，景觀一流，步行去港鐵紅磡站都係幾分鐘，交通方便。呢區近年新盤都熱賣，首2期已經清晒貨尾。首案系列自開售以來已錄過1000宗成交，總共套現超過8億。呢個新價單一出，即吸引唔少九龍區換樓客。代理話已經有幾組家庭客即場入飛，預計週末可以一 Q 清，刺激紅磡二手價，仲帶動附近如黃埔花園同黃埔新村議價空間收窄，業主唔捨得蝕讓，寧願等升先出貨。分析嚟講，首案第3期定位稍高，尺價21,868，相比其他新盤貴少少，但係景觀更好。預計全期沽清只需幾個月，投資者入貨即享租金回報3厘以上。長線睇升值潛力大，畢竟區內人口爆棚，供求失衡嚴重。轉講下，東張女神王家衛沽出擎天半島自住單位，套現約2000萬，明賺實蝕高達100萬。王家衛父親有內地家私大王之稱，公司曾在美國上市，擁有逾300間加盟店。王家衛於2021年參加香港小姐競選並晉身5強，其後簽約 TVB 並加入東張西望，被封為東張女神之一。佢持有九龍站擎天半島自住單位，實用面積約800幾尺，3房間隔，享有維港海景。昨日剛錄得成交。王家衛於2020年7月以1985萬購入單位，時次帳面獲利約15萬或不足1%。若計及買入及賣出時的印花稅、代理佣金等開支，實蝕金額超過100萬。呢個單位喺擎天系列入面屬熱門戶型，尺價約25000。代理透露，王家衛沽貨係為換大單位，預計去西九龍或南區豪宅擎天半島管理一流，會所、泳池、健身室樣樣齊，住客多數高，收入白領，租金回報穩定4厘以上。王家衛單位位於高層，景觀無敵，區內二手尺價介乎23000至28000。呢次沽出屬市場價，相比高峰期2021年高位已回落20%，但自今年低位反彈15%，業主捉緊時機止蝕，避過更大損失。現時銀行股價已追上成交價，係減息週期下，投資者已經先行掃貨，散戶只有跟風買入。再轉講下商鋪，菜檔小天后簡利珍天水圍銀主鋪2100萬沽出，5年前半億買入，貶值近60%。嘉龍連鎖話事人簡利珍喺鋪市高峰積極掃貨，天水圍進賢坊民生鋪位5年前已近5000萬購入，面積過千尺，屬黃金地段近港鐵。昨日銀主拍賣以2100萬成交，蝕讓逾2900萬。尺價跌至低位，買家係本地商會，即場轉租俾超市。分析指零售不宜，北上消費潮流令天水圍鋪位空置率急升，租金回報跌至2厘以下。簡利珍旗下多個鋪位淪為銀主，總蝕讓過億，反映中小型商鋪投資風險高。轉型民生必需品先有出路。同一時間，九龍城 A 旺提早終止租約，分手費逾5000萬元。永旺開業14年，不敵北上消費。九龍城分店面積龐大，昨日宣布結業。今日就講到呢度，未訂閱嘅朋友歡迎訂閱。